是什么样的冰品，让许多人在寒冷的冬天也想要吃冰？看那牙齿一边颤抖一边吃冰的模样，做出这疯狂的事情，根本就跟疯子一样嘛！这么疯狂的地方，当然非意中疯人冰莫属。冰凉的梅子剉冰，炖煮的香甜绵密的蜜红豆，再加上香浓的手工牛奶冰淇淋，这就是台中最具代表性的冰品疯人冰。取名谐音疯人，就是因为好吃到冬天都有像疯子般不怕冷来吃冰的客人而得名的哟。店家自制的古早味酸梅汤，略带酸咸口味，混合了牛奶冰淇淋和蜜红豆的口感，酸甜绵密的古早味，让人冬天也想要来上一碗。这具有层次的美味，与众不同的滋味，成为台中人共同的记忆。